这股子骚味，可真是熟悉。新来的，我劝你老实待着。这地界随便乱跑是会死的。
呵呵呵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？嘿嘿，对对对，小老弟眼光不错。 全当是挣钱买酒的盘缠，买卖随意，爽到要紧。
小老弟。切记，一分醉酒，十分醉德。
Thank you.